话题哈，第一个，如果我希望把什么呢底下这个橘色改成，比如说啊，你希望做个耶诞节啊，因为现在好像有很多地方都在庆祝，那如果你希望做一个类似这样的贺卡了哈，或者诸如此类的放在你的那个 FB 里面，而且这是你自己做的话，那感觉又不太一样，因为绝对不会有人跟你重复哈。那首先第一个你要先把它选起来。 再利用什么呢？前面讲过的编辑里面的填满就可以了。那首先，当然你可能会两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如何去做什么呢？选取的动作。那其实最简单的方法不外乎有几个啦。前面我们做过嘛，你可以用魔术棒工具，你可以用快速选取工具都可以。就是选，比如说我希望把什么呢？把这个颜色呢变颜色。 那其实比较简单的方法啦，哦，比如说是快速选取或魔术棒，那比如说这个颜色都一样，我习惯用魔术棒，点它一下，这个区块就选到了，有没有？那所谓的魔术棒就是说你点它的同样的颜色，它会帮你把它选起来。那当然哦，你要取消选取这边有个所谓的取消选取，如果你要换成那个快速选取，可不可以？其实快速选取它的道理也相近啊，所以你会发现它还是可以帮你选，可是有的时候你点一下哦，它没办法整个扩。 扩大，然后你可以把它再改一下。当然比较笨的方法就是你用什么套组工具啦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用再把它取消选取好了，当然你也可以用什么上面有个矩形选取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是问题哦，矩形选取它有个缺点，就是可能没有办法选到100%，会有那个线哦，没有办法说100%把它选到。所以选取的方式有非常多种，甚至呢前面好像我们用送春，你还记得吧？按右键有没有？ 选取像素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，所以哦，选取的方式这么多种，那你就选一个你觉得习惯的方法啊。第二个就是编辑里面有个填满，还记得吧？哈，或者是说你可以用其他的填满了，建成填满这边有讲过啦。不过如果你只要简单填一个颜色的话，那你这边可以选择什么？哎，内容里面选颜色，那你就挑一个颜色吧，看你比较喜欢。 也不要完完全全红，你可以接近的一个红色好了，类似，有没有这个颜色按确定，那你会发现再按个确定，颜色就填上去了。那填完之后记得哈、哦，把那个选取区域怎么样，把它取消一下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取消的话，那它将来哈、哦、做的所有的，比如说包含滤镜的效果啦等等的，都只会针对这个选取区域做动作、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那把它取消一下。 再来就做什么？上个礼拜我们有做一个滤镜，滤镜里面有一个所谓的扭转，我应该还记得了哈。那扭转我们本来是这个方向，那你可以改个方向嘛 ？OK， 逆时针看看，哎、欸、有没有？好，那这样的话呢哈、啊，当然你这个效果你也可以不一定说 Ctrl Alt Z 一下，你也不一定说要把它做成 999， 比如说你觉得哎、欸、这个效果太多了，那我需要少一点点。 大概只要一点点的这样的效果，其实大概600多，哎，大概就可以了啊。你也可以自己视情况去把它做一个扭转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说我们做了扭转之后，风吹过的效果。所以滤镜里面一样嘛，哈，风格化里面有个风洞，好，那这个地方风洞的效果，当然你也可以这样，本来是从左边，你可以从右边，那如果是强烈，甚至你可以用摇晃了，不过摇晃做出来可能会变得。 比较怪一点点，哈，因为你会发现这个摇晃变成像这样的效果。那它前面题目里面也是做两次，啊，也许你这个地方也可以哈，比如说第一次摇晃，第二次用强烈，诸如此类的哈，把它做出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这个效果就可以，颜色换一下，然后啊这个地方做个变化哈。那再来就是说底色的部分，底下这一张图啊，因为原来是长这样的哈，那底下这一张图，当然你也可以去。 网络上找哈，找找看，也许这个滤镜箱你觉得不喜欢，你可以换一张看椰蛋红吧哈，或者是说等等的类似的，啊，尺寸记得哈，它这一张图的尺寸呢，它这边预设是公分啦，不过我前面讲过，请你把它怎么样呢？单位记得哈，一定要改成所谓的那个这个有一个像素，因为哈，一般我们在比如说要跟，就是说呢哈，客户。 或者是讨论的时候，通常你的这张图大小没有人用公分的，一定都是用像素哦。所以如果你如果问，哎，这张图多大多小哦，通常是用像素刀当成单位啊，你不要用公分或英寸会，这样会让人家听得出来你是外行人。OK， 哦，啊，一定是像素。像这一张是640×640，
所以如果说你今天呢，假如去网络上抓一张图，哎，那可是它不是640×4640怎么办？那你记得哈，你那一张图呢，那就是要怎么样把它改成640×640。那在这个时候，当然就是有可能哈，哎，需要做一些大小的调整啊。记得哦，如果说它本来，比如说它影像的大小、影像尺寸呢，假如不是640×640，比如说它是1280×1280，像这样子的尺寸好了。这么大张，你可以看左下角这边就尺寸，那你就可以怎么样呢？把这个尺寸哈、稍微调一下。那调的方式的话，当然就是从影像里面的大小，你再去做一个调整就可以了哈。比如说这个就把它改成640×640，按个确定就可以了。那如果宽跟高不一样的话，那你也可以怎么样？利用那个宽这边啊，除了影像里面的影像尺寸哈、另外一个版面尺寸。你也可以透过版面尺寸呢去做一个放大缩小，好、，OK， 这个地方大概自己再去把它做一个修改，那就把这一张图怎么样，把它放到那个我们刚刚这一张 ，Ctrl+A，Ctrl+C， 或者其实除了 Ctrl+A，Ctrl+C 之外，你也可以按右键，这边有个复制图层啊，两种方法都可以，然后复制到哪里呢？复制到我们刚刚的这一张 PSD02 这一张，按个确定，那它会帮我把它怎么样？丢到刚刚 PSD02 这一张图，可是现在因为它在最上层，所以呢，你把它怎么移到下面 ？OK， 你会发现呢、它这一张图就跑到下面来。那你再针对它用滤镜里面的那个，上个礼拜我们是什么？用那个模糊里面的那个放射状模糊。那模糊里面当然它是总量最大，那你可以改一下，比如说也许不一定是旋转，上个礼拜用旋转嘛，你可以用缩放。有没有？哎，缩放的感觉，跟旋转的感觉，哎，又是另外一种感觉。那它有点是把中间的地方凸显。好 ，OK。那再来就是说呢，把字也放过来。啊，字的部分的话呢，还记得这个字啊？那不过像这个字啊，你也可以改成其他的字啊。比如说像这个是，这什么？这个英文啊。如果比如说我们要应景好了，哎，最好你可以什么 ，Merry Christmas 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自己打一个 Merry Christmas， 然后把这个字呢放过来，描边，应该还记得吧？哈，选取它怎么选比较快？按右键选取像素嘛，选完之后怎么样呢？你可以把它 Ctrl+C， 再 Ctrl+V 贴到我们刚刚这个地方贴上，哦，然后呢把图层放到最上面，因为它现在被挡住嘛，哈，所以你这个图层可以怎么样？比如说你在最下面就看不到了，你把它移到最上面，然后把这个字怎么样？哎，做一个描边，应该还记得描边吧？哈，描边就是这个图层快点两下，把它的什么呢？这个笔画打勾之后哈，把它的这个边边哈颜色改成什么？改成白色的。当然呢，你这个地方看到了没有啊？这个它的尺寸这边可以出现大小，但是如果你不要是白色的话。你可以改成，比如说，你希望有点黄色的效果，有没有？哎，黄色效果就出来了。那至于它的那个什么呢？哎，边边有没有？它这个大小有没有？你可以做出这么多的效果啦，有没有？你可以把这个视窗移到旁边看一下，主要关键是在哈、这个笔画上面，然后颜色跟这个像素改完之后就长得像这边的效果。啊，当然我刚刚讲过了，你也可以怎么样？自己用文字工具。打字可能不要是像这个里面他给我们的字，你如果说你要针对什么，针对耶诞节，那你可以什么 Merry Christmas， 你打一个 Merry Christmas 的字，然后在上面、然后有点是做一个简单的变化题吧，也许做一个贺卡之类的啦。我想那至于刚刚同学问到说变化到什么程度、其实就量力而为啦。如果说你的能力可以的话，我建议你就多多去做一些不一样的变化好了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那这一题的话，就是把上个礼拜的那个204部分呢，再做一个完全不同的，其实基本上的那个做法其实是相近的，只是说我们换了一个方式哈，去诠释这一张的图。那你会发现，一样的材料，可是因为你的创意不一样，你的设计的概念不一样啊，其实你会发现呢，你做出来的图呢。就会完完全全不一样，啊，这个其实就是设计啦，就是设计的工作，那设计工作其实很多时候都没有标准答案，
有没有？你说你有时候问我说，哎，这个有的时候创意到底要是创造出每，因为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，所以呢，你每个人做出来想要的这个就是做法不一样的话，做出来效果当然也会截然不一样哈。所以这部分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哦。那当然除了这些之外，或许你也可以，比如说自己再加上一个麋鹿啦，加上椰蛋老公，当然不反对的哈。当然如果你不一定是做椰蛋节啦，你也可以做什么跨年烟火等等啊，其实都可以啦哈。那延伸性其实还蛮大的。然后这一题就是204的变化题啊。那如果你做一个意犹未尽，你可以多一个以上，当然也不反对的，这个我前面讲过，你如果想要在你的作业成绩加一点分数的话，那你当然可以做一点变化题。